家好，我是杰西家的杰西。因为有点快睡着了，所以讲话有一点迟钝，请大家见谅。终于录到第二课的最后一个部分，是工作的部分。那我们要问人家工作是什么的时候，我们就说 What do you do？ 好，那这里指的就是 What do you do for a living？ 你以什么为生谋生？啊，这后面的 for a living 常常会省略掉，所以要问你爸爸是做什么工作，我就可以说 What does your father do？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对话。 What do you do？ I'm a student. I study math. I'm a full-time student， 是表示我是一个全职的学生。对不起，这是补充的。 Where do you go to school？ I go to National Taiwan University. Wow, how do you like your classes? I like them a lot. 好，所以 What do you do? 你做什么？你假如是学生的话，你可以说 I don't have a job， 但你也可以说 I'm a student. I'm a full-time student， 我是全职的学生。好， I study math， 我念数学。所以你看你念什么，假如你是念体育的话，好像我学生一样，就是 physical education体育。好，小写大写应该是大写，就解析觉得比较好，因为我们一般有时候就写体育，对不对？那你说 full-time student， 那没有 part-time student 吗？有啊，上夜校的 go to night school， 那个就 part-time student， right？ 好，那在英文我们讲 where do you go to school 这个句子，同学有特别问到，其实在英文一般来讲，这就是问你念哪一个学校。好，所以你就直接说，哦，我念台大， I go to National Taiwan University。 那你说我要说 I go to school in 淡水，不可以吗？可以啊，假如你学校在淡水，你也可以这样子回答。但通常这个句子问的是想要问你的学校的名称是哪一个。好，哇哦，那上台大当然是要哇哦啦。那你觉得你的课程如何呢？好， classes， 因为这里是复数，所以不要忘记 I like them a lot。 然后拜托请不要说 I very like them， 我的英文就是错错错。我非常喜欢 very 这个字呢，它不会去修饰动词，它会修饰形容词。OK, I'm very happy， 我很开心。但是你不可以说我非常喜欢，哦，不行。那你说我很喜欢一件事情怎么说呢？ I love it， 我很爱它。 I like it a lot， 我非常喜欢它。好，有个字可以用来修饰动词叫 really， I really like it， 这样也可以。可是就是不能说这个，其实不再讲了，不要让你们讲错的。好，那我们看第二个对话。 What does your father， 哦，对不起，Where does your father work? He works in a restaurant. What does he do? He's a chef. Oh, how does he like it? He doesn't really like it. 好，那这里 Where does your father work? 你的父亲在哪里工作？好， He works in a restaurant. 一般英文来讲，这个也是，就是问你在什么地方工作的话，通常的话你会讲公司名称，或者你会讲的是在一个什么什么样的地方，比方说在餐厅。那 works in a restaurant 我们用 in， 但是呢比方说 he works at 有什么好 tasty 西提，这样就用那个名称。好，那比方说 he works in a hospital， 他在医院工作。好，他在台大工作。 he works at National Taiwan University。 好，大家请不要见怪，你看到那个 time out 表示你的眼睛需要休息一下，所以杰西要把眼睛闭上15秒，不然的话一直盯着荧幕看是对眼睛不好的。好，回来 back to work。 What does he do？ 那他做什么呢？那这个字请记住， he is a chef。 好， C-H-E-F C-H 大家都会想到，哎，那个 watch 不是手表吗？对不对？好，那个还有什么？很多啊，很多都是念 ch， 怎么突然想不起来了？ ditch， 放鸽子那个。好，还有呢，真的想不起来了。switch， 好 ，switch 是那个切换开关那个 ch， 对不对？然后很多同学很可爱 ，watch， 对不对？然后他们就会讲那个 swatch， 因为他之前戴 swatch 的手表，对不对？现在 Swatch 好像没有那么红， Swatch 是一个手表的名称。好，回来 Chef 这个字 CH 很特别，它不是念 sh， 它念的是 sh， 安静的那个 sh，
OK， 像那个船 ship 那个石，像 shop 那个石的音。好，那 chef 除了当所以厨师除了用 chef 之外，可以用 cook。那 chef 比较有那种餐厅的主厨 ，cook 就厨师这样的意思。好，所以这个字请不要念错，常常听到念错。还有 cook 也是一样 ，cook 是厨师，对不对？它是动词，它也是名词。那请不要讲 cook， 杰西上课都会讲，不要说 my mom is a nice cook， 他会杀你。cook 是锅子，所以呢，你的电锅叫做 rice cooker。好，那哦，好 ，does he like it？那他觉得他的工作如何？一样，这边不要用 yes no 回答。OK， he doesn't really like it， 他不是很喜欢。好，不喜欢你就可以说 he doesn't like it， 你最简单的，对不对？所以你可以说 he doesn't really like it， 真的很讨厌，很讨厌。你可以说 he hates it。好，那讲一下原因，在这边，我们来问一下一些上课上班的问题。好，那你的工作是什么？就 what do you do， 对不对？I'm an engineer， 记得职业前面一定要加 a 或 an。 好，那什么时候用 am， 音字母 aile 的时候用 an， an engineer， an assistant， an accountant。 好，自己写一下好了。 I'm an engineer， OK， 常见的比较常见用 an 的 an assistant 助理。好， an accountant 会计。好，那假如是学生 I'm a student， 好，家庭主妇 I'm a housewife， I'm retired， 我退休了。好， Where do you work？ I work in a bank， I work at Taiwan Bank。 OK， 在哪里上班？我在一家银行，或者我在台湾银行，这上面刚刚有讲到。 Where do you go to school？ I go to Taipei High School。 好像也没有这所，有台北高中吗？没有，这是乱编的。好，再来， Do you like your job？ YesI like it very much. It's interesting. 好，我很喜欢我的工作，因为它很有趣。或者我们常会讲 it's challenging. 它非常有挑战性的。好， Do you like your classes? 你喜欢你的课程吗？好，这里 job， 因为只有一个工作，对不对？用 it， 可是这里问的是课程，所以呢要用 them， 不要忘记了。No, I don't really like them. 好， they are boring， 很无聊。啊，喜欢呢？ I really like them.I love them, I like them, 都可以。How do you like your co-workers? 你觉得你的同事如何？一样，这是 do you 的 question， 才要用 yes, no。How 的 question 就直接回答 I like them, I don't like them。They are easy going, 容易相处的，平易近人的。OK, 是同事。How do you like your classmates? I love them, they are friendly, 我喜欢他们，他们很友善。好，那问几点上班？ What time do you start work? I start work at night.What time do you start school? I start school at 7:30. 好，九点上班，我七点半上课。What time do you finish work? I finish work at 5:30. What time do you finish school? I finish school at 4:10. 好，那五点半下班，四点十分下课。那时间的话，你只要念那个数字。好，你不会念 5 o'clock 30 minutes 没有了这样念。好，就是直接念，比方说十二点十分。12:10， 好，那12:05呢，就是12:05，好，那3:07，3:07，好，那有同学问说，那我们会不会讲15:30，下午三点半？这个呢，一般来讲的话是 military time， 军队的时间，中文也是，中文好像也比较少听到15:30，对不对？偶尔会有啦，确定的时候。可是这时候呢，其实呢，下午三点半就可以说 3:30 p.m. 或者呢，你也可以说 3:30 in the afternoon， 在下午的三点半这样子。好，那 How do you relax after work? I do yoga, read novels, and play online games.下班之后如何放松呢？做做瑜伽，看看小说，打打线上游戏。How do you relax after school? 下课之后如何放松休息呢？ I use my smartphone to chat with friends, watch YouTube videos, and listen to music. 好，我用我的智慧型手机呢，跟朋友聊天，用 Line 啊， YouTube, Facebook。好， watch YouTube videos, 很多精彩的影片也会在上面，对不对？没事可以来看一下杰西的。And listen to music， 听音乐。Listen to 记得一定要有 to 哦，不能说 listen music 是错误的用法。
应该快超过十分钟了，超过十分钟以上转档都要转好久，所以接下来赶快把它讲完，那不要耽误大家的时间，就没事听解释讲一堆废话。好，来 Jobs 的话，这边就帮大家念过，介绍一点工作给大家，有的是在课本上的，有的是自己解释自己抓来的。Number 1，Actor，演员，男演员。那上课因为是初级的学习，解释就没有补充。其实女的演员叫做 actress， 这是女的演员。好 ，boss 的话就是你的老板的上司，好，这个男生那个就可以了。那老板跟中文的老板不一样，台湾人都叫老板，老板对不对？那其实你去买东西的时候，有时候那个人根本不是老板，他只是店员，你还是叫老板，你想先生、小姐这样子。那真正的老板的话，其实就是比方说一家店的老板的话，会是那个 owner 是老板。好，那第三个 businessman 是商人。好，那这其实来讲，你看 businessman 跟 businesswoman 这个都不是女商人，对不对？那其实现在比较常用的字是 businessperson， 这个叫做忘记有没有解释的 PC，OK，就是 politically correct。好像有讲过，我刚才再讲一次，假如你前面没听到，这叫政治正确，就是比方说呢，政治正确意思就是你不会强调说，比方说男生叫 waiter，然后女生叫 waitress，在下面有，现在就会用 server 这个字，政治正确啊，就像黑人一样，杰西就不打出来了，你会发现，哎，黑人有一个字叫 nigger 就不能讲，这个是一个很不好的字。你讲了他们会很生气，好，所以可是呢，你在听歌的时候呢，会常常听到，哎，好像这个字常常在讲，其实你会注意去听唱歌的那个都是黑人，不会是白人。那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那个《动物方程式》，那个兔子，那个 Judy， 那个 Judy Hopps，还走进去的时候呢，在门口的。那一只杰西怎么突然忘记它是什么动物了？是只牛吗？好，Anyway，啊不对，它是一只熊，它有一个甜甜圈夹在它的身上。好，总之呢，就是他一看到那个兔子，他就说啊，你好可爱，You're so cute。那个兔子就跟他说，你知道吗？我们兔子可以说我们自己很可爱，但是这别人来说是没有礼貌的。不知道大家听不懂这个笑话，说英文的笑话跟中文的笑话。会有点差别，就是那个可能你要看多一点，或者是听多一点，看多一点书、电影，然后多听一些广播啊什么的，就会比较有概念。好，往下，cook 厨师，chef 也是厨师，刚刚讲过，dentist 看牙齿的医生，牙医，doctor 医生，driver 司机，farmer 农夫，fisherman 渔夫，footballer。足球选手，好，其实有讲超过，然后这个是错的，把它省略掉，且还拼错。好，这个我们就 skip break，快讲完了。Hairdresser 美发师，nurse 护士，好，mail carrier 跟 postman 都是邮差，pilot 是机师，那 police officer 是警察。记得一下，就是当我们在讲 police，the police 指的是复数的警察的统称。人家讲一个警察，a police officer，所以我是警察，I am a police officer。Pop singer 流行歌手，shop assistant 店员，shopkeeper 店主，singer 歌手，soldier 警察，student 学生，taxi driver 计程车司机，teacher 老师，tourist guide 导游，好，领队那种的，waiter waitress server 这前面有讲过，服务生，worker 劳工工人。那建筑工人呢？假如你考多益的话，你要记一下个字，叫做 construction worker。好，因为初级有时候在上课的时候，学习比较不会补充太多，因为上课都快上不完了。好，这是建筑工人。那 writer 作家一样，假如你要考多益的话，你要知道另外一个字叫 author。最后一个 flight attendant 是空服员。那就昨天跟同学讲到。就是那个，今天讲到什么地勤，啊，地勤的话有一个叫做，它其实可能会有各种不同的讲法，你叫 checking agent，好，这样就可以，就是帮你
帮你 check in 的那个地勤人员。好，那本来上课要讲这些，但没有时间，没有讲到，今天顺便讲一下。OK, think of one job for each adjective. OK, do your classmates agree? 好，就是每一个工作呢，你就想一个形容词，就是每个形容词想一个工作，对不起。那再看看你 partner 同不同意。好，比方说容易，你觉得什么工作很容易？ A teacher has an easy job. 老师的工作很容易。这边为什么用 an? 因为这个 easy job, 容易的工作，本来是 a job, 对不对？那这个容易放在前面之后，因为它的直接接的是一个母音，所以就变成 an, OK, 好，那你也可以说 A teacher's job is easy, 一个老师的工作是很容易的，一个老师有一份容易的工作。好，所以这个是 be 动词，对不对？那不对，我错，这 be 动词在这里， A teacher's job 是你的主词，你的 be 动词是 is, 因为它相当于 it, 所以 it is easy, 它有 be 动词，因为它 easy 是形容词，没有一般动词，你就不需要一个 be 动词。这里的主词是 a teacher, 这里的主词是 a teacher's job, 好，这是说老师有，好，这个是一个动词，有什么样，有一个容易的工作。好， a doctor has a difficult job, a doctor's job is difficult, 好，医生的工作，医生有一个困难的工作，医生的工作很困难。好，所以你就可以说，I think a teacher has an easy job, 好，同意的话， I agree with you,那这边同学说，不要说 I agree 呢。I think so too. I think so. 可以，我也是如此认为。那我不如此认为就是 I don't think so, 对不对？好，那不同意你可以说 I don't agree. A teacher's job is stressful. 老师工作很有压力啊，你知道这些一堂课要背多久吗？新的一堂课都要背好久，不一定看时间，有空就一直背一直背，三四个小时大概都是起码。五六个小时有可能，好，就是看嘛，没事就会一直写一直打。好，赶快回来。所以这边你就可以自己再找，比方你可以说，I think a shop assistant has a safe job。那你也可以说 a police officer's job is dangerous。OK， for example, a driver's job is boring。OK， but这个收据我怎么写警察？对不起大家，上课也没发现，大家同学也没有讲，这叫军人，军人 ，soldier 是军人。好，所以呢，你可以说，I think a soldier has an exciting job。OK， 军人的工作很刺激，因为他们可以开枪。没有啦，没有所有军人都可以开枪，这是乱讲的。好，那 relaxing。I think a shopkeeper's job is relaxing. OK， 或者你也可以说 I think shopkeeper has a stressful job. 好，那大致上工作跟形容词的结合大概是这样子，你可以这样的用法，不是很难。那这边的话是问人家的工作，工作其实很容易被问到，所以这里的问题啊跟答案都要记住。那这边是对话，今天的工作的部分就到这边为止，又讲了很长，真是谢谢大家的收听，拜拜。